宇生日快乐！小宇有没有听到？生日快乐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千宇，今天是9月22，是我的生日。今天这支影片呢，我就是要来开箱我今年收到的生日礼物，可能会分成2集或3集来拍，因为有一些东西它没有办法开得很快，那我怕影片太长的话，大家也比较不容易看那么长的影片，所以有可能会拆到3集。今年生日礼物应该也有很多是大家想要看我开箱的东西，大家要一人一个留言，祝我生日快乐，这是寿星的愿望。首先这边呢是妈妈送给我的 ，OK， 这边是妈妈送的，有这个咒术回战，然后这咒术回战，然后吉川跟这个立牌，还有我们海报，然后跟底下是我们的《排球少年》10周年同捆版，这个大家应该超期待。再来，我们镜头转到这边，这边这一区是小火送的，有吉川立牌、吉川生日徽章，还有我们的骨牌，跟这个还没有开箱过的 V 联盟系列，超多，以及我们的5条老师相片本。所以我们就迫不及待的赶快开始吧！我是千羽，因为就是不可能今天全部拍完所有的开箱，但是我想说今天应该会有寿星之力，所以我们就先来开盲抽类，咒术回战海报，然后咒术回战冰棒亚克力吊饰、姓名亚克力吊饰，好，有这3样。那我们就先从最多的亚克力吊饰开始。咒术回战应该不用许愿吧，大家都知道我想那个角色。忘记给大家看款式有这么多哦。先开第一个。噔哦，虎杖的，不错哦，第一个就开虎，它真的是稍微有点立体。现在要吃蛋糕了，不好意思，大家先看一下，这是虎杖，特别开放让他开一个，因为他很想开。珍惜其实也不错我跟珍惜越来越有缘。对啊，你跟珍惜越来越有缘怎么讲？小火刚刚开了一个珍惜嘛，然后前面开到一个虎杖，寿星之力。勾卷，万年勾卷，一定抽得到，我是勾卷手。有没有人喜欢狗卷的？那个盲抽拿来叫我抽，我一定抽得到。他的这个小 Q 表情很可爱，我觉得，对不对？看得到？很可爱。完蛋了啦，剩2个了，怎么办？第4个。夫妻骷髅，他这个超像海胆。我刚刚以为他狗卷，太恐怖了。夫妻骷髅。我每次都最后一个才开到老师，所以我要相信他是5条老师。这个5条超级可爱，他脸超级可爱，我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清楚，但真的很可爱。冰棒用剪的，因为它这个不太好吃。我不小心把这个袋子剪破，应该没关系吧？他是谁？哦，捐锁，因为他头上有那个线，它就是一根冰棒，然后还蛮厚的，这样很可爱其实这个蛮可爱的，好像不是。丁奇，这个丁奇的，我看一下，其实蛮可爱的啦，但是我目前还看不懂他那个字是写什么。就是你拿走了，终于，好可爱哦。好可爱，他看起来很开心。他去买伴手礼。啊，太可爱了啦！哎呦，他这样，
这样子，耶！小我松了一口气，太好了。剩下2个海报，猜这一个，它是有这么多种，就一个角色会有3张。我要开咯，这怎么开？这样，1、2、3。是5条哎哦！一抽入魂，给大家展示一下，这是第1张这个笔页，第2张，第3张超级无敌帅，这是穆拉萨基吧？穆拉萨基超帅，啊，好开心哦！有看到吗？太好了，后面这个运气很好。小伙帮我开另外一个，加油！3哦，哎，深洗手，他最近漫画超猛。第1张，好，第2张，哦，第2张好看，第3张，哦，第3张也不错，但我觉得第2张最漂亮，耶！虽然我们前面这个姓名条很不幸没有老师，但是我们后面比较少的2款反而都中老师了呢，太开心了！盲抽的部分就到这边，大家有没有觉得还可以？应该还可以吧？5条老师今天算赏脸，那这个就是今天的生日礼物开箱 Part 1咒术盲抽篇。请大家要继续锁定 Part 2跟 Part 3哦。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点个喜欢，这个不要忘了订阅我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